这个范进是个什么人呢？就是要考秀才，穷啊，穷得不得了，就是一辈子要考，考了20多年考不上，一直都考不上。到最后的时候啊，这个故事的开始，这本书啊很有趣的，人家的书啊差不多都给你一本书有个主角，这像《红楼梦》里面有贾宝玉、林黛玉恋爱什么什么，它这个不一样。这本书的这个写作技巧非常特殊，他是一个人带一个人出来，王冕下来开始他就写周进，待会儿我们讲周进，周进就带到范进，范进一个人就是这个人随便让把这个人故事写完了以后，这个人碰到一个人下次就写那个人，他用这个方法一直串出来。这一本书里面串了多少人？200多人，串了200多人。所以说他的写作技巧很特殊。范进的事情是怎么回事呢？考了秀才，回家了，就是为了考这个试，3天没饭吃。回去的时候啊，饿得一塌糊涂。他这个岳父啊是个杀猪的，姓胡，叫胡图。这个岳父一天到晚骂他，就来了，提副大肠，提个酒到他家来，就骂他说：“你现在考了一个相公了啊！”他说：“你这个这是我的女儿嫁给你，倒了霉，嫁给你这种人，臭骂一顿啊！”就跟他这个太太讲，把这个副大肠煮一煮，这个什么喝酒，其实他自己这边喝酒，然后剩下一点给他母亲吃，给他太太吃，把他骂了一顿。结果他呢考完了之后啊，这个考官就跟他讲：“你写的不错。”所以他这是考上这个秀才了。他就一直就说：“既然说考官说我考得不错，我应该还有希望考举人。”他就要考试要这个旅费啊等等，他就跟他老岳父要钱，老岳父把他臭骂一顿。最有名的是什么呢？就说你赖侠马相治天和痞，让你做梦考举人的都是天上的星许，天上的这个文曲星什么星呢才有资格，你有什么资格？你这个獐头鼠脑的，我这女儿嫁给你倒霉，把他骂的狗血喷头，骂完。可是他不甘心，他就偷偷的去考，就考他。回来的时候啊，他不知道他中不中啊，考回来了。其实他考得很好，他这个妈妈就跟他讲说：“儿啊，家里没米了，我这一个生蛋的鸡啊，你拿到市镇上去卖，卖了换一点米回来，要不然我们饭都没得吃。”他就拿了个鸡，就到市镇上到街上去插一个草标。你记不记得台湾不知道有没有这个风俗？你要卖什么东西呢？用草打个结，插到你，表示我要卖。他就包了个鸡，插个草标，走来走去，走来走去，根本没有人买他的，他就走来走去，走来走去。这个时候啊，考上了，这个考试当你能够考上了，有人报喜，报到家里去，说范老爷中举了，到家里去，把他妈吓得个半死，躲起来。搞了半天，这些人来抱要钱的，他没有钱给啊，就在那边哇，这个范爷到哪去了？就问，他说到集上去了。这个他有个邻居凑热闹，就跑街上去找他，看他在哪里就，那个不要走了，把这鸡打起来一丢，你中举了。他说不要跟我胡闹，我下次没有饭吃了，靠着你胡闹什么？他中举了，他一直不信。真正的有人报信的人来了，说你中举了，我中举了啊，一叫当倒地，昏过去了，昏过去了以后怎么办呢？有人赶快就把他弄醒了。把他弄水啊什么的弄醒了，发疯发紫。这怎么办呢？就有人说这个疯掉了之后，很糟糕了，已经当了举人了，疯掉了怎么办呢？就有个人说，这里有一个方法，他是这个一口痰憋住了邪气，这样找一个最凶的人，把他吓一下，没有了，就把他岳父找来了，岳父傻住了，就告诉他，岳父说那不行啊，中举人的天生的心血啊，这个不能跟他凶的。这一说我下18层地狱，那个人就说：“哎呀，你杀猪杀了几百个。”他说：“你这样一说18层，给你提到17层，没事了，你去。”结果这个他没办法就去了，就跟他讲，要把他打醒，他就发疯了。这个屠户就哇紧张，手都开始痛了，就啪就打他一个耳光，就跟他讲说：“你种什么？种什么屁啊？你发什么昏呢？”就把他打醒过来，就好了。最妙当中，他是一个什么？他就跟你说说胡老弟，你这巴掌打得很亲切，
他待会儿洗脸洗出半盆猪油，这叫范进中举了。他有个中举了以后啊，就开始做官了，做到什么呢？学道，就去考人家的。你看他这个，你这个当中就看出他穷秀才到举人。他们举人一回家的时候啊，邻居钱也送来了，鸡也送来，吃的也送来。另外城里面一个有钱人说：“哎呀，你这个房子不能住啊，你到了城里面，我家里我的房子给你都送了。”哇！然后他就开始了，这个政府就发放他了，就做官做到学道，去考人家去。考人家去的时候啊，就发生这样的事情。这个考官他的上司，他的这个老师，要叫他帮助一个人，叫做寻梅，找这个人。他说：“你做考官考人家，你看到卷子上有寻梅，要取他作弊了，他这时候就写这个，啊，他就注意了，他就跟他底下人讨论这个问题。这个底下人看他天天啰嗦啊，就给讲这句话。他说：四川如苏轼的文章是应该考6的。这个人跟他讲，跟这个范进讲，苏东坡这种文章很差，只能考第6的。他说我在四川3年呢，到处去细查，没有看到这个苏轼来考。苏轼是哪一朝的人？这个他讲的话，底下的人呢已经很不通了。结果他怎么讲？范进中举做学道，他怎么讲？他说苏轼既文章不好，查不着也就罢了。这个寻梅是老师要提拔的，查不着不好意思。这就轻描淡写讲这么一句话，什么意思？他根本不知道苏东坡是谁。你考到举人了，你已经念书念了20多年了，这样他居然不知道苏东坡是何许人也，他以为也是个考生。所以说他这种讽刺，轻描淡写，你不仔细看就过去了。你要仔细一看的话，他这个设想很好。你考到这种程度，已经做了这么大的官，连苏东坡是何许人也都不知道。那么周进呢，是他写的，开始写的也是穷秀才考不上，考不上怎么办呢？就去跟人家做诗书的做老师，做老师这东家很好，所以你来做老师请客，我就请一个叫梅山公子，是一个秀才来陪你，啊，摆个酒席。就请他吃饭，你是我们家的这个老师请来的。请来的时候，这个梅山公子一进来啊，老师上座，这个梅山公子是秀才，这个他就不敢，周进就不敢，他说我不能僭越，要坐到下面。结果他觉得劝说今天是你做主啊，你是我们的老师啊，请来你一定要坐上面。结果这个梅山公子说你不能这样讲，这我们学里面的规矩，没有考上的是童生。60岁什么他是童生，我们考上的，他说我们这里面分成有，我们叫老友，他那个童生叫小友，老友小友不能平起平坐。这个周进在底下说得很对，说得很对。所以说周进比他大几十岁，坐到下面，他是考上一个秀才，坐到上座，他就规规矩矩的坐到那里。那么后来的时候呢，他这个一直考不上，就跑到城里面去。那么碰到熟人就跟他讲说，那里就是贡院考试的地方，你进去看看好了。贡院平常不准人家进去的，那里面刚好整修，结果人家就出了这个钱，就叫他进去看一看，以为他只是没有考试啊或者什么，进去看看去开开眼界，其实他在里面不知道考多少，考不上。一进去以后啊，就看到那个号板，就刚刚给看的，被人一揭5块板子，他一头就撞过去，撞得满头鲜血就昏过去。那底下人就把他赶快弄醒了，咵，底下打滚的痛苦。人家说你怎么这么伤心呢？他就看到这个号板，他考了几十年考不上，死掉算了。所以就写他在这个考试院里面看到的这个第一点，一种考不上的伤心。到后来考上了，也就升官了。所以说他这个里边是一直写的这些人物，就是你走这个路。就可以一步一步社会上就有地位。那么还有2个很有趣的人物，一个叫做严贡生，一个叫做严监之。严贡生是兄弟2个，贡生、监之都是有身份的，都有这个秀才的身份。这个严贡生呢是个非常坏的人，到处欺负人家，就写这种人借了一点这个身份，欺负他这个人。
人家一个猪跑他家去了，就把他关起来。这个邻居后来就问他要猪啊，他说这猪你到我们家来了，出钱不出钱不给。就写他这个泼辣的样子，就欺负这些老百姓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严建生，这是最有名的这个，好像大家都知道这个故事。他最后写到临死的时候啊，在这个已经快要断气了，剩2个字，儿子说：“爸，是不是还有什么人没交代啊？”他是2个字。那又问他说：“是不是还有什么2桩什么钱在什么地方呢？”还是到最后一个，他那个兄弟知道了，说：“哦，那个灯里面2根灯草，去掉1个就他口在一起。”说这个是显人的小气啊，他小气到这种程度，就最后2根灯草都断不了气，一定要把灯草拿掉1根灯草才能够断气。这个马二先生呢是当中一个很有趣的人物，是一个非常迂腐的人。迂腐啊，写这个读书人的迂腐，他去游西湖。这个故事里面写西湖风景怎么好，不看。西湖的游人是怎么多，不理他们的投资。西湖很多女人穿的怎么样的，看眼睛不看，看什么东西呢？看边上吃的，啊，这里在炸什么东西，那里在煎什么东西，到最后是买个东西是走到庙里面去，庙里面一看，有皇帝这个赐给那个8万底下就磕头，就写当初那个世人的一种迂腐的一种情况。下面这个呢，刘玉璞跟这个刘璞的故事呢，写的他都是单独的一个故事。这个刘玉璞是个招摇撞骗的人。有一天在船上碰到一个年轻人，就问他，他说我姓刘，他说你跟我同姓呢？他说你算我是算你的叔公，那你就认我做叔公好了。他就领着他领他什么意思？就说他去招摇撞骗，要带到一个跟随的，表示有身份，就跟到他。这个年轻的本来很单纯的，后来也是变得很坏，去招摇撞骗，这2个招摇撞骗。这个老人就说：“今天我请你去大观楼吃素菜。”啊，这家素菜很好，就带他去。他那有几个钱呢？要烧包了什么，就带他上大观楼。一上去看到一个人穿着这种，就是说，当初这个考取的秀才举人，他们服装都不一样，他们戴的方巾帽什么都不一样，是完全是个士人、读书人的一个衣服的样子。看到一见面啊，好久不见，你好。那个人看他，好久不见，你好，就打招呼。打招呼就问他，那个人就问他，那我们这什么地方见的？啊，咱们齐大人家见的。那个人就说：“齐大人哪个齐大人？九门提督齐大人呢？我们2个就在底下做参议啊。齐大人对我们多么好，多么好，多么好。”就是讲哇，他底下那个跟屁虫那个直属，好清楚了不起。九门提督齐大人底下的幕僚，这2个都碰到一起。啊，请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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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正坐下的时候，上来2个秀才，秀才穿的衣服不一样，服装。这个衣服又破又烂，上面还有2个穷秀才，穷得不得。秀才上来，秀才一上来就看到他那个对面人叫王一安，王一安，这个王一安就讲：“你不是那家妓院里面的乌龟吗？你怎么敢穿我们秀才的衣服啊？”乌龟是不是晓得的？就是那种妓院里面的那个带头的那种姘仆。你是个很下贱的人，怎么穿秀才的衣服？打，就打了。那个王一安不敢回手，打到底下趴到地，打这2个秀才就拼命打。这个刘玉璞就去拉，他就跟他讲，他说：“你看你这样子穿这个是我们市中人，是我们这个读书人，你怎么跟乌龟搞到一起了？我也不揍你。”他赶快就拉着他小孩，2个就逃走了。他这一幕的闹剧里面写出这个目的在哪里？秀才再穷有地位，你做乌龟有钱呢，才能吃得起大观园呢。你有钱没有用，没有身份，在社会上完全没有身份。所以这个秀才来打他的时候，他不敢还手，跪到地下打到最后拿3两7钱银子做遮羞费。秀才打他的目的干嘛？敲他的钱，给他3两7钱银子给他。才放开，所以他这个当中写的这个种种不同的这种。那另外呢，有2个人叫娄3公子、娄4公子，兄弟2个，是家里很有钱的，家道中落了，还剩了一部分钱，2个人就干脆
到江南去游，就是走，走的时候你就附庸风雅，有这个钱呢，到处招待人家。